这个可以吧？哈，黑的比较好。黑的哈，好，还有。好，这两种折笔跟接笔，我今天来讲一下哈。我们在楷书来讲啊，折笔跟接笔啊，很特殊。也许大家有在写这个口字，哦，这果然是出。好，这口字从这里接，这个叫做什么呢？这叫做折笔，又叫做接笔。因为它从横画接到这里变竖画，对不对？这叫做折笔，叫做接笔。好，那么如果它是有一点角度，有方的，或者是死暗的，就是说有折角的、有角的，这叫做折，这叫做折。哦，有方的折角的，这叫做折。如果它是圆的，哦，楷书有没有圆的转弯？有没有？我最近写的比较多的字，我发现说这个转弯的地方啊，它没有往下死按，没有方角出来，变成什么？变成圆的。方向很像。没有这个角度了。好，这是圆的。刚刚这个是方嘛，这是有角度，这个是有弧形的。哎，那这个呢？这个我把它叫做什么呢？这个叫做折，那这个叫做弯，弯曲的弯，圆弧形的。我们在写楷书有这种现象，行书更多这种现象，所以有人行书写到这里的时候，另外再按一下，变成这样。这是不是真正的圆转？不是真正的行书的写法。行书就是这样转过来，比较圆，比较滑，所以呢，它是形成了什么？比较滑动的感觉。那这个呢，形成了比较停滞的感觉。哦，所以这是楷书，这楷书有这两种。那行书呢，也是有两种，可是呢，这变成停滞，这是滑动，应该是用这个来当行书的写法。那如果好，这是楷，对不对？我先把它稍微分一下。好，这是行。好，再来是隶。隶呢，它的写法也有直接转的，也有转弯以后的折角。那隶书的接笔呢，像这个接笔啊，除了这个圆转，它有一部分是圆转，比较少，但是比较多的是接笔。它有两种，一种是外接，一种是内接。画到这里，对不对？从里面它有画超过，从里面再接出来。所以你会发现，隶书有一种是从外面搭上去的，重新笔画；有一种是从里面接的，懂吗？那另外以篆书来看，篆书啊，除非它是铁线篆，铁线篆怎么接笔呢？有一种现象，是这样，先写这样，对不对？然后再从这里，这样，好，然后相当程度写成这样，然后再过来。所以呢，它的接笔呢，大概接过来，桥接啊，从这个地方往旁边接，再往旁边接，然后再接过来，再接过来，再接，哦，所以呢，这个是开始，啊，
然后呢，这里是接，这里是接，哦，这里画过来，然后再接过来，啊，画过来再接过来，所以，然后这个再重来一遍，所以这个呢是铁线钻的接法。大家有没有记得什么叫铁线钻？什么叫铁线钻？笔画都一样粗细。哎，笔画都一样粗细的，就像铁线一样粗的，就是铁线钻啊。那这个铁线钻从哪里来？秦朝李斯刚把这个所谓的大篆或者是金文重新整理了以后，把笔画线条重新做整理，通通都画一样粗一样细。那又叫做我讲过玉柱。玉柱就是玉做的竹子，哎，不是筷子。然后呢，它的线条就像玉做的筷子一样，每一笔每一画都一样粗细。那当然这个比较难写，对不对？哦，比较难写。所以呢，这是一种。那另外后来到了清朝有了所谓的青篆。那青篆呢？就不愿意这样写，因为这样写很累，对不对？当然也有一部分人还是奉行这个，但是后来就改良。那口字的写法怎么写呢？先画一画，然后中间两边搭，然后再画过来，懂吗？再看一遍哦。先画一画，这样画，这样画，这样画不是没有把它画满吗？重新再来把它画满。那你只会看到这边的痕迹跟这边的痕迹，这边看不到，因为他刚刚画的时候本来有这个感觉嘛，有没有？有一点点的桥接的一个空隙在这里，然后再把它画过来，懂吗？然后呢，这个接的地方呢，就会比较怎样？很清楚，比较清楚。这样了解吗？所以这个折笔跟接笔啊，其实真的也是一门大学问啊。那所以你如果在写楷书，你碰到这个地方你怎么办？像楷书，如果你要方的很硬，可能就是怎样？像我们现在写欧体的人，很多是这样写，这样到这里对不对？笔锋往上提，然后呢，直的哦，把它直的往下写，变成直的往下写。这也是一种，然后这样写下来是很方、很刚、很正、很硬。那你说好不好？见仁见智啦。因为欧体里面确实有这种写法，哦。所以呢，它的写法来再看一遍，从这里过来，对不对？笔画往上提，然后画直的再画下去，几乎都是直的。那如果比较和缓的方式呢，大概是比较没有那么直，就是从这里过来往上，笔锋往上，哎，稍微斜一点点的，然后再带过来，应该是这样，比较和缓。那如果你要把它柔和一点，就有类似圆的，在这里再稍微按圆滑一点，再慢慢过来。所以呢，就有这种比较圆滑的方式啊，这个是比较圆啊，这不一样哦。像欧阳询是比较属于这个，但是没有这么严重，但是也是类似啊，它是有点这样。那智勇呢比较厚，比较胖一点，所以这样过来往这边有没有？这种稍微胖，有一点圆圆哦。所以折笔跟接笔啊，右上角这个地方比较不好写，右上角。笔锋要往上抬，你的笔锋往上抬，然后往后、往下、往后按，慢慢的下来，哦，就是右上角。那至于呢，它4个角落，有4个角落，这个呢，这个地方啊，常常有人会写得太开，这个地方有没有？有人会写得太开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一点点就可以了，有空隙没有问题。但是还有出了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好，这个地方
有些空隙，所以呢，我常常看到有一个口字啊，有人写口字键来开了两个口，让它空气突然间很流通，是 OK 的。可是呢，这里啊，其实不要让它空，你笔画拉过来就好了，一点点还是有接的地方，然后这里再接。好，那右下角还是有问题。右下角就是说，如果你里面有笔画，你要把它封起来怎么办？你就要怎样，让它怎样，这个地方凸出来。如果里面有笔画的话，好吗？好啊，如果里面没有笔画，哦，没有笔画的，有笔画的，没有笔画你就把它封起来。有笔画呢，你这个地方要突出去，有没有看到？哎，突出去，要记得哦。好，那左边呢？左边就是从这里拉出来就对了。哦，拉出来就对了。好，那像如果是智勇的话，它还是有点感觉是这样。哦，有留一点点空隙，有时候留一点点空隙。这样，哦。那一般来讲都是这样。好，那接的地方呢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里面的笔画，里面的笔画呢，有人呢是从里面啊接，从里面拉出来，往右上抬，然后笔锋回来一点点，你就不用再起笔收笔，懂吗？不用再起笔收笔。那当然，如果说还有一种呢，有人说啊，我看到里面的笔画呢，它是这样，它是重新有一点点起笔收笔。有一点点，但是你还是不要把它那个放大，或者是把它太明显的表现。然后呢，这个收笔呢，以轻轻回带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老师不是讲说，哎，这个收笔往上提，对不对？其实可以程度的大小来安排，就不用写太重，不要按太重，写太重，懂吗？啊，起笔也一样，方法是一样，但是呢。看你那用笔的这个轻重或者是夸张程度，有的会把它夸张化，有的把它怎样含蓄的处理，这个看看这个情境如何安排啊。所以这是楷书的方式啊，篆书大概也是这样，啊，隶书也类似楷书的这种方式啊。所以今天特别讲的这些给大家做参考。好。